其中还有两个人是未满十岁的孩童，确诊桃机推车员还有居服员的儿子验出了阳性 CT 值18，全校直接停课到寒假结束。他安亲班的同学也确诊了，就读的国小同样是停课。另外在龟山有一所国中，因为有学生接触，中午呢也突然宣布停课，家长师生都很傻眼。目前总共有5所国中小停止上课，病毒入侵校园，让家长大骂政府不顾百姓。医护人员紧急进驻国小筛检，中立两间小学一系沦陷，因为先前确诊的居服员和桃机手推车员儿子警报确诊，还波及另一所国小学童染疫，让家长担心到痛苦大骂：措手不及，怎么马上又要停课？真的实在是很恐怖呢！你们政府在做什么？都没有下来看看老百姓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只知道做到中央，又没有管控，一直这样传下去要怎么办？老百姓还要不要生活？这是在做什么？政府在做什么？学校诚意区家长怒火中烧，桃园另一所国中10号中午更是突然宣布午餐吃完后就要停课，让所有人有够傻眼。蛮傻眼啊，就真的很突然，正在吃午餐就有广播，然后说学校停课。上班特别抽空过来接你。对啊，管怎么办？现在又龟山有沦陷呢。桃园停课的学校一间接一间，手推车员儿子确诊后，国小紧急停课14天。没想到安亲班的同学也确诊，他的小学紧急停课。同学的哥哥还有居服员是干妹的小孩，以及第三例确诊推车员的孩子，三人就读的国中也分别预防性停课，总共波及桃园2所国小、3所国中，共5校停止上课。我没有接到，因为我就是直接就小朋友就出来，就是我手机根本完全没看。学校沦陷，家长赶快把孩子接走，但往前推算传染期更是隐忧，因为桃机推车员12月30号就喉咙不适，1月9号才确诊，从发病日往前推3天潜伏期，他的孩子至少到校上课9天，就怕病毒早已散播，学校家长人心惶惶。我们1月20号就要放寒假，所以就是放假寒假之后，推车员儿子的学校裁减239人，筛出安亲班同学阳性，安亲班同学的国小再裁减496人，结果还没出炉，疫情会不会还有未爆弹？民众只能窜雷弹，就看政府怎么办？记者谢文祥、黄玉兰 SNG 小组桃园采访报道。